水泥舱舱体结块怎么办？厂家这边建议哈，直接抡大锤。任何一款水泥舱结块都是再正常不过的现象，根本原因在于要么密封不严，焊缝没焊好，那也不好说；要么潮湿结块，再要不你经常不用，肚子里进了水。知道了水泥舱结块原因，那解决办法自然就好说，自然是取出来呀。看见没？这是爬梯，每个水泥舱的标配。爬进去铲子铲，铲子不行换打磨机。其实水泥舱一般不会结块，真要到了那一步，千万不可大意。